黑神话是取自中国传统的神话故事，当时这么选的考虑是什么？就为什么会选《西游记》是吧？嗯，那我们做西游题材不是在考虑它是不是一个受欢迎的，它是不是过时的，而是首先想我们自己想到这个题材的时候，我们会不会有激动的感觉？比如说，我觉得中国的神话或者这种东方的，但是仍然带有魔幻色彩的这些内容，我们觉得以前的还不够，它好像还没有达到我心目中要达到的那种境界。我能不能把这个事情呢做得再好一点？我们大量的接触到的是海外的、西方的这种神话的时候，我就想，那我用什么样的方式能把中国的这个神话故事讲得这么有趣的？比如我们想象《指环王》的故事，也是几个人组队去完成一个艰巨的任务。这个故事跟取经的故事在结构上并没有天差地别，虽然他们的叙事方式不一样，故事的世界观的设定不一样，但是这个内核没有那么大差别。吴承恩和莎士比亚没有那么大差别。《西游记》的改编也很多，没错。所以你们是一个什么样的思路？我尝试归纳一下。小时候看86版《西游记》，然后看动画片，看各种影视的改编。那个时候我们最早的快乐是一种感官刺激，我们觉得孙悟空很英武、很帅，可以跟各种不同的妖怪大战，这是一个对孙悟空、对《西游记》故事的魅力的理解。然后再到一个阶段，我们可能就不光是关注孙悟空，我们还会关注他的那些对手，我们能不能把他的敌人也塑造好？当这个敌人是复杂的，可能也有善良的一面，他可能也有他不为人知的东西，甚至他有直接跟孙悟空去对抗的人格魅力的时候，孙悟空也会塑造得更深刻。也就是经典的东西并不是一个束缚，这就是原著的一个底色，只是我们用更现代的语言把它凝练出来。是，这是我们之前做的试玩的录像。哎，看到很多新的形象啊，这都是刚才我没试到过的。这只好大呀！对，这是整个大的关卡，最终的 BOSS。西游里他就描述说，这个熊逃走的时候，它就会化为一阵黑风。很好，所以它叫黑风大王。黑风大王。对。所以每一个怪在《西游记》里面都会有出处吗？有没有你们夹带点私货创造出来的形象？这个怪哪怕它没有名有姓，但是它应该在《西游记》或是整个中国神话体系里有一个依托。有没有心中最满意的一个形象或者是一个场景？哪怕到现在，我们已经做了可能数量远远超过我们在发布第一个视频的时候的怪物。我仍然觉得第一次发布视频的时候，有一个拿着火刀的一只狼，叫火刀狼。那只火刀狼做出来之后，我们就觉得好像摸索到了一点规律。如果说怪物的话，可能这个怪物是我最满意的怪物之一。你从什么时候开始觉得自己是一个玩游戏还玩得挺好的人？喜欢玩游戏跟玩游戏玩得好，这个有时候是不能对等的。就是我们自己叫人菜瘾大，就感谢父母，反正很早给你买了游戏机，到大学你也有电脑了，你成绩只要不出问题，那可能他也不是太管。最后我也确实靠玩游戏的经验拿到了进入游戏行业的这个机会。去了以后和你想的一样吗？你就觉得就好像鱼儿游向了大海，还是说发现这个工作和想的一点也不一样，也有很多的困难，但是你更走投无路了？我觉得我会偏后者。首先是这样的，这个世界上有很多很伟大的游戏，这些游戏让我感觉到幸福，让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大的行业。当我刚加入可能第一家小的游戏公司的时候，我会有一种就还是这个天使着地的感觉。那个时候我甚至会很愤怒，因为觉得这个东西跟游戏性一点关系都没有啊！为什么我要做一些我自己可能也不用那么认可的东西？但那个时候因为很年轻嘛，甚至我那个时候会写一些文章来讲这个行业好像不是我想的那么的光明。后面真正做了，反而发现即使是做一个那样的游戏，这个事儿要把它做成还是很难的。你虽然瞧不上这个游戏，但这个游戏你真说你去做，你也发现你也不见得能搞定。经历了这个过程，然后陆续做了几个项目之后，会慢慢的变得就没有那么的愤怒了。当时想没想过，如果选了另外一件工作？我在大学的时候去中科院物理所待了一段时间，毕设当时是在那儿做的，然后我就观察到我真的不适合做生物。你怎么去判断你适合什么不适合什么？这其实很困难，实话实说非常困难。
其实人往往最后喜爱的东西，一定是自己更容易获得正反馈的东西。所以真正要问的不是你爱什么，应该是你擅长什么。然后你可能会选择一个，这个领域是我在我尝试的领域里面相对来说获得正反馈最容易的。下一步仍然还是需要去专注，还是要严肃，你得认真对待这件事。2020年的时候，你们当时发了一个单机演示的那个视频，是，然后引起了特别多的关注。这么大量的关注以及好评，是出于什么样的原因呢？那这件事情首先就可以给它定个性，就是它完全是一个幸运的意外，而不是我们本意能够去做到的事情，因为这是不可能的。我们那个时候其实面临的真正的困难呢，是招不到人，因为我们要做一个还挺难的事情。所以当时其实真的就是作为一个招人视频，顺带宣传一下项目，也许能提高一下项目知名度的考量，然后去发的。那个时候呢，我们自己内部觉得这个视频的播放量有50万就很棒了。那后来呢，超过我们之前设定100倍的这样一个播放量了。是压力还是动力？当时第一反应就是这个事情可能不见得是因为我们真的做得那么好。我们内部经常开玩笑，就是也许国外是一个90分的产品，但是也许国内它出现了一个75分的产品的时候，它只是因为我们承载了一些大家对这个国家、对这个民族朴素的热爱。然后呢，随着这个整个软件工业的发展，会出现一些商业引擎，它已经附带了非常多成熟的解决方案。你在这个时候，你只需要把它的表现做到你想要的，这是一个技术红利。所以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只是在一个合适的时间，很幸运的承载了大家的期待。大家都在提说你们是首款3A 游戏，什么叫3A？其实它是一个比较模糊的概念，然后也有非常多的不同的一些解释。有一点从营销的角度去营造出来的，比如大片，这么宽泛？是的，就在我理解里，3A 游戏首先它投入了很高的成本，其次呢，它可能会有很好的画面表现。但是实际上，一个游戏好不好是不能跟这些维度真的划等号。最重要的是它得好玩。我玩完的是什么感受？我在这里面能不能体验一种不同的人生？我甚至我的某些价值观跟它做了一些碰撞。一个好的游戏是要全部都有的。就可能大家会记得说，那我们应该也是一个花了挺多成本的产品。其实它离它是一个好游戏还差得很远。所以我们当然的目标还是要把《黑龙江空间》做成一个好游戏。除了3A 这个标签以外，我看还有很多像国风、文化出海等等这些标签，会把它盖上去是吧？对，的确嘛，孙悟空、西游记这些元素，它就是会给大家一个这样的感受，而且海外关注的确也挺高的。我想问的是，中国传统文化、出海等等这些是手段还是目的？在您看来？我们首先承认这是一个事实啊，就是因为我们确实是一个中国团队做了一个中国题材，那么说它是中国风，以及在海外可能有一点影响力，你说目的还是手段？我认为不能把它作为一个目的。但是我们怎么去界定它这个事儿？我们还是先从自己出发，务实一点的考量。你先放下这些，你先思考，你就只作为一个不带这些标签的产品的时候，你是不是也能达到那个标准？我认为好的文化产品或者内容产品，它应该是先自然地打动了本地的跟创作者更相似的文化族群。如果它的品质足够高，持续的时间足够长，它就会自然地辐射到我们说的这些海外，而不是因为你盖了一个国风的标签，就有了免死金牌，或者所以你可以低品质。我认为甚至应该你有更大的责任感，你应该如履薄冰。其实需要你可能付出更多的努力，去想想怎么能把它和这个世界上最好的产品的其他的品质结合起来。我看你们选择的风格是写实的，那选择这种风格是不是就意味着很多东西它匹配起来就是更难？就是它不能跟你的日常经验不符，因为你得不断的模拟物理世界，而模拟物理世界呢很耗性能，所以这里最难的方式就是你怎么能找到一个平衡点，就是我用不多的计算，我也能让它接近合理。所以你们去了很多地方去扫描那些古建筑。没错，我们在思考
一个重要的关卡的关底 BOSS 应该在一个什么场景战斗，你会想啊，它是一个大的冰湖，它是一个悬崖。但是当你有一天真的来到一座现实中存在的寺庙，非常精巧的完整的结构的时候，你会完全明白，这里就是它的天命之选，它就应该生活在这里，你就应该在这里跟它完成最后的决战。这样的场景，我们有时候是因为在实地看到了，才决定这个创意可以走这种路数。这些是一些卷轴画，这样的场景玩家都是可以进入到这个世界的。这些纸本绘画都是根据那个数字绘画的造型，在一张绢纸上。我看看，我们在游戏中看到了很多古建筑、雕塑等等这样的视觉元素。那这些是怎么去创作来的？我们一开始挺想做原创的东西，无论是你是人物也好，还是场景也好，就希望它是原创的，每一笔都是自己画出来，自己想它长什么样。怎么突然就确定不要自己画了，决定去做这个采集的工作？后来才发觉，属于老祖宗赏饭吃，自己不肯吃。在这个历史条件下，在当时的这个文化背景下，最具代入感一定是现实中存在的东西，第一时间就把你抓进去。反而我们走了很多弯路，最后才决定去做实景的扫描。全国各地跑一些景点，最后各种布景啊，各种拍摄，也都很费人力。但这个过程其实反而让我们轻松了不少，因为做出来的东西确实更符合时代背景，也更可信了。对，您经历过的特别想扫到最后没扫成的，这种有吗？我心心念念的铁佛寺，上大学的时候看铁佛寺造像的有一本画册，我当时就被里面明代造像24出天造像雕刻的工艺的精美、风格的特殊性震撼了。震撼完之后，我一直想去，一直没有机会。这次也是通过各种机缘巧合，我们去到了高平。让我印象特别深的就是我们问村民这个铁佛寺怎么走，米山镇里面的村民很多都不知道，绕了很久，最终在一个角落里面发现这个铁佛寺庙，它居然就是一个很小的一个民宅的一个院落。打开之后，里面的造像非常拥挤的就放在这么一个小房间里面，当时非常的震撼。进去看的时候，所有人都不舍得出来。我一直想扫这个，但是它整个的室内环境过于狭窄，那种其实有很大的风险。评估了很久，最后还是放弃了，就决定既然这么喜欢这个地方，还是要手工还原出来。最后我们就是拿当时拍的照片一笔笔真的把它雕出来了。您觉得做到几成的真实？跟你实景看到它时候的感受相比，可能我觉得最多3成。哦，他是我们的动物演员吗？曾经是，我们当时那个视频里面最后拍翻了杯子的、闹情绪的就是他。他就在这个动捕图里面，他比我还熟。咱们所有的动捕都是在这里完成的吗？对，我们会现场去跟演员沟通，究竟要做什么样的动作，然后一遍遍的试。他们有时候可能一条 LNG 10几次，最后有一条状态到位了。动捕其实体力消耗挺大的。我们以后等有条件了再拓展一下，比如说这里吊威亚，甚至像马匹，也许可以在更大的场地人骑马动。还有台词，对，就是先是要这个环节，再最后进配音。对，然后配音老师会根据你的表情节奏，他会卡你那个节奏再配一遍。这里面就是我们游戏中的可能很多的物件，你可以看到这些物件的原画就是现在上面呈现的这个样子。然后呢，有些物件它需要做成雕塑，它需要比如跟我们的猴子联系起来，所以它会把一些猴子的照片放在左边，做一些对照。我虽然就在美术组，但是我现在在帮音频做测试，现在在排查一些最后的一些小问题。声音其实是要最后收尾的，因为其他的东西稳定之后才适合加上声音。这个跟可能电影的制作也是类似的。所以现在我们有非常多的同事啊，也包括甚至很多美术的同事和比如策划的同事，也都在一起去验收声音的完备性。现在还有1个月就要上线了，怎么样？其实我觉得最后1个月是这个痛苦程度是比较高的，
但这个痛苦不是说我们看到这个产品完成度非常低，反而是它的完成度已经达到了一个还不错的标准。那这个时候你会遇到什么情况呢？就是有些同事觉得这里可能还不够，那到这种时候，其实你就不得不做减法。所以我们现在最怕听到的一句话呀，就是以前是好的，说明这是最新搞出来的问题。这种问题其实是在我们这个时候是非常危险的。对于我们现在第一次来做这样一个买断制的单机游戏来说，完成比完美重要。您之前说过，当时这个项目启动是在相对合适的时机，也是一个谨慎的一个决定。是，怎么去定义它是一个相对好的时机？8年前我们就很坚信，中国的单机市场一定会存在，且一定很大。就是你会看到其他的文娱市场，最典型的就是电影。这几年的随便拉一下数据就能看到，前10票房的电影正在悄然发生变化。我们会看到中国制作精良的电影在迅速的开始蚕食这个榜单，然后我们也看到很多现象级的产品已经在那个时候开始出现了。文化产业这块就是像电影啊、戏剧啊等等这些，它其实都是属于一个大的文化产业的范畴。你们在做市场调研的时候，有没有会把游戏这个产业放到文化产业这个范畴里面去评估这个市场的份额？我们在2016年看到，大概美国的单机市场100亿，日本50亿出头，欧洲我们当时没统计，中国1亿美元不到。那我们当时就斩钉截铁说，我们认为在10到15年内，我觉得中国的单机市场会达到日本，甚至超过日本的规模。就当时有没有一些不同的声音出来？就当时你们在具体要开干的时候，真的准备好了吗？我觉得永远不可能准备好。你呢，是我们邀请的最新版本第一个用户。我是一个完全的外行，就是我连那个手柄的基础操作，可能我都在关注黑神话悟空的人，不是所有人都是特别精通动作冒险类型，完全可以来试一下。这是一段开启的动画，对，一段开场的剧情。哇，主角上场了啊！我要战斗是吗？是。我该摁哪个能打到他？随便按，随便按，没关系。对，3步并2步。对。好嘞。哎，你看那里有一个角色，我要锁定他。哎呀，也许是来执行一个秘密任务，或者说对，他是这里的一个。哎呦，他感觉好厉害。哎，锁了。哎呀。然后可以尝试按。哎呀，好吧。来，我来试试。不要让他在这里就挂掉了。这是一只青牛精，那青牛精在西游里是经常出现的，就是可能不同的地方都有，你可以试试，不用担心。我们这个怪是一个为新手设计的一个头目怪，翻，你看还有一些这种特殊的翻，这种翻甚至可以给你带来一些无敌的效果。哪个是躲避？哪个是躲避？这个躲避。哪个是躲避？哦，完了。继续。我怎么躲避？差一点点，还差一丝血。但是你会看见啊，你这个法术并不会给你剥夺。你下次来的时候会直接拥有这个法术来打他。这是我们的录音棚，角色在战斗的时候，它会发出一些声音。哦，这个声音就你要去对准它的时间节奏。这个好好玩，所以你们这些人物他们都是就专门的配音演员配的。配音演员可能更擅长的是配人声，有台词。但是有些怪它就发出一些吼声或者一些这种，也许同事配的更自然，所以我们会经常不时的征集，叫的更真实。还有什么能配的环节吗？我要配一个。好呀，我们已经精心选了一个跟你的气质比较接近的角色。好的。你越是不肯，我越要让你拜服雷音。晚了。它的关键就是在按下去那一下是要拜服雷音啊。你越是不肯，我越要让你拜服雷音。那个音甚至可以有点破音。你越是不肯，我越要让你拜服雷音。念晚了一点，情绪是对的，情绪是对的，特别好，特别好。刚才是录音棚，这边就是我们做一个杜比全景声的混音棚。那这个房间要严格的隔音，必须要用专业的设备才能够保证它所有的声源都能发出合适的声音。对，你会看到这个环境里所有的地方，它的声音都需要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才能让它准确。还有我们一些音乐设计，我们的音乐里边用了很多的中式的元素，
很棒，很棒。我觉得现在能够理解之前我们看说游戏它也是一种像电影、像音乐、像戏剧一样的艺术表达方式。后道出一念慈悲，四骨肉结修血泪。之前你们放出来的片子里面还听到有陕西口音的那个 BGM， 对，有陕北说书，那个还是挺有趣的。当时怎么想的？这个可能最早也是来自杨奇，他设计了一个弹三弦的这样一个 NPC， 我想把它放在一个大漠风格的地方，然后他又是一个看起来有一些像一个民间艺人的角色。那这时候我们也跟我们的声音的负责人去商量，怎么才能把它去结合呢？这人他就提出来说，试试用陕北说书搭一搭。然后呢，我也去想想，那能不能用这个方式去写一些台词？那个台词其实有点像顺口溜啊，然后他只是要用那个方式去演绎，试唱了一下，放到这个我们游戏的这些过场动画里，结果惊人的和谐，恰如其分的一种中国元素。这么多中国元素放在游戏里面，海外玩家在玩的时候、体验的时候，他们会能理解吗？我觉得这个也分两说，新奇感是有的，毕竟这是很少通过游戏作为载体去放出来的东西。但另一方面呢，超越这种所谓感官上的刺激，所谓这种画面、声音的刺激以外的东西，坦白说是有门槛。比如说我们的文化里，或者我们的这种中国神话里，土地公，这就是一个非常微妙的角色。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土地公公，我们小时候看《西游记》的时候，可能对土地公公有很多很多想象。而且你仔细观察的话，会发现这个土地公它很像，比如说人参这样的地里的植物，然后变成了一个精怪，然后最后可能得到了册封，就成了土地。这也是咱们看小的时候书里边写的那个情节。你说他是这个地方的领主吗？他也不是。他是这里的父母官吗？他也不是。好像有一种就是一个中国特色的小神仙，他也管不了这里的妖怪。对。但是呢，知道这里的风土人情。像这种角色怎么定位他是谁？他说我介绍我是火焰山的土地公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翻译就特别困难。那我们遇到这种时候就会停下来，先去想我们能不能去搬海外的比较现成、容易理解的概念。那最后我们想到一个词叫 keeper， 这个词也许有一种隐隐的意思，能够代表他是知道这里的事情、维持这里的关系的这样一个存在。又比如你的等级、经验值，那么在中国文化里，它可能叫道行，它可能叫灵运，那些独有的，尤其是在中国文化里，它是一个名词，而且它只指向甚至一个个体。这种词呢，我们就直接用到拼音的发音。最典型的就是悟空，我们没有用任何其他的翻译，我们觉得这个词就足够好听，而且足够清楚。那悟空拿什么东西打妖怪呢？他拿的是如意金箍棒。那这个词我们当然可以也去想，它是一个长的木棍，镀金的棒子。但最后我们选择的就叫金箍棒。悟空拿金箍棒打妖怪。这是我们还从来没有对外公布的一个 BOSS， 如果你们发出去的话，应该就是全球首发了。这个怪的话是四毒神龙当中的一个，是叫青背龙，然后它在这个地方毒掉寒江雪，意识到我们来了之后，它会站起身来，然后把这个鱼竿化成它和我们对战的一个武器。还有一剑，它是刀。因为孙悟空本石头变出来的，所以当他再变回石头的时候的话，在防御性上是比较强的。哇！他那个定那一下真是挺恰到好处的。说了关键了，可能是一个真正的难点。就是我们怎么能用一个孙悟空的方式战斗，而不是你一看他是一个套着孙悟空的皮的别的角色。为什么大家会觉得这个黑人悟空看起来还是挺像我想象中的西游的？其实没有什么巧妙的办法，就是老老实实你看一下原著，最后的你看到的定身术、吹毛，这些东西就是这么来的。从一个外行的角度对这个事情还是比较好奇的，能不能给我们也分析一下，为什么我们有这么多的好的题材，直到现在
才有了别人已经玩了好多年的游戏。前面其实大概会提到说，其实这事儿是有门槛的。首先，这个门槛在技术上就是很高的。也许10年前，同样的我们要做一款这样的游戏，可能需要2倍于现在的人。我能理解为以前国外的门槛也是那么高，只不过人家愿意担更多的风险。这个有时候就是发展带来的这种市场的格局的变化。国外呢，在没有互联网的时候，可能也就已经开始出现了。挺多的这样的一个单机游戏，然后它就形成了可能相对比较固定的消费习惯。就90年代末到2000年，当然出现了互联网的革命，网络游戏出现之后呢，中国就跨越了可能80、90年代的这样的一些单机的阶段，然后直接到了一个人人都可以用 PC 上网体验网络游戏的阶段。其实这个在全世界都是罕见的，20年就从一个没有的市场变成了全世界最大的单一游戏市场。这个市场不可能一蹴而就。这件事情也是一个可能很容易被忽略的一个成本，这个不是在一款游戏去承载，而是你的事业应该追求最后能够跟他们去比一比，去并肩。不可能说我们比一个20年、30年、40年积累的公司更加成熟，但是我们要做出世界品质，这个心气要有。您觉得您是一个偏理想主义者，还是一个偏务实主义者？他可能会有很多人会以为我们就是这样一个团队，一腔热血，然后理想主义，然后不顾生死，就非常感谢大家会把我们想象成这样。但是事实上，你要让这个事情可持续，天天在琢磨它的可行性。我觉得你这2句话就可以结合起来，就是我希望的是成为一个务实的理想主义者。结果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最后让你痛苦的不是远方的高山，而是鞋底的沙子。沙子是无穷无尽的。但是你想走到那座山，就得忍受这样的过程。你在认清这件事，但这很棒，不就是要认清这些事吗？踏上取经路，比抵达灵山更重要。